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基本日福气类类嘅节目。基本日咧係醫療單元，然後大家咧小解都無下老你看牙齒。不過咧，講到這故事之前咧，有先咧講到兩本書有關係，所以你繞牆都係兩本書嘅作者，啊，佢係馬莎咧，佢係來自印度講牙科普主任嘅范光成先生，歡迎。大家好，我係印度講人牙科范光成先生，我係新做嘅行業。耶，啊，先生。你只是懂第二項嘅，因為我當時候訪問先生會講，嘿，我係來回行業，所以你都姓做台，啊，都姓做大，然後你下都特別都印度公司人上班，哇，所以你談的是血流強，啊，嘛會講血流強，啊，問一下，啊，你在看，就是看患者嘅時節，有拄到會講下嘅冇？有啊，動到哦，動到，我三家有動到行業，真是咯，梗係講你老幾條響講下幾條會遲到，好冇人驚困牙齒，會麼？會，真是會哈，而且應該看到這個房信上又看起來本人都有安全感，就是當細心啊，都唔會遲到去當體貼嘅概念。不過基本嘢老大家咧分享係當場嘅事情係恭喜，先也係就你講係全台灣第一本寫牙科。就是動牙冇下讓你看牙齒嘅書，錯冇？錯哈。好，講到呢邊嘅先，我向前面來講，而且有呢本書非常嘅好看，我係真心推薦，而且大家應都會好好地看呢本書，因為呢本書唔單止係當到嘅第四度地圖，香港從來嘅係地圖非常動感動人嘅故事。我沒有想到這麼感人啊！冇想到按感動人，然後我就覺得哇，基本你做啲訪問都線上非常嘅歡喜。唔過好，我家家咧進入主題，家家咧講呢個主題。就係先到大家嚟講，咁啊，該按到動牙冇下讓你看牙齒。動牙冇下看牙齒呢，就是我們要拿着那個行李箱32公斤的器械到你家裡面，然後到家裡還要幫你先把那個環境整理好之後，我們才開始架設起來，然後再開始幫你看牙齒。那如果你是有3大族群，比方說你是身心障礙重度以上的患者，或者是你是失智或者是長照的2.0的服務的病患，那或者是你一些失能的老人，也就是你清醒的時間有50%是不能夠下床的，那這個都是屬於我們的族群，我們就可以親自到你的家裡面幫你做牙齒的治療，不管是拔牙齒啊、洗牙齒啊，還是要做假牙都可以。我真的覺得很不可思議，而且其實動男上都係安容易，因為一開始嘅時節，大家是會遲到，動牙不下讓你看中醫啊，或者長照，你講你下長照非常嘅重要，老牙不下讓你讓患者，譬如洗性啊，你都動作得上，不過牙牙不下讓你看牙齒，其實還動困難哦。你要有一種圖片非常嘅等一下，這個就是這個范醫師，這個你看你。賴呢一張行李箱，這很像要出國去玩，對不對？都想會出國去聊時間。不過聊時間，你到患者家，就是其中一部分的器械啦，可以這麼說，也不是全部，而且非常的重，非常嘅重哦。好，所以剛才先生有講到嘛，應該挑選就是佢做得到，佢動牙不下讓你看牙齒，其實。佢都冇下看牙齒，其實因為大家想嘅很簡單，因為可能線上督導大部分都係可能身體不是狀況太好，係冇成牙齒狀況未貼好，係冇進行研究是非常非常大嘅，所以剛才有講到就可以申請的條件嘛，對不對？那大家是會想，這是一件很辛苦嘅事情，你到診所好好到你來看牙齒的時候呢，你為什麼要做這件事情？你怎麼來做這件事情？其實寫本書所有的起心動念係乜嘢？其實說。這本書呢，是我們14年前開始做到宅牙醫服務，累積了14年，我們看了600個家庭，把它集結一些溫馨的故事在這裡面。那因為我們去到家裡面，都會發現這些照顧者不知道怎麼去幫這些嘴巴不張開，或者是有不用鼻胃管，或者是他會嗆咳，有一點點水就會嗆到的這些病人。怎麼去做口腔清潔、刷牙的一個部分？那我們希望經由我們到家裡面之後呢，教導這些照護者，去幫這些人刷牙，然後可以減少他的嗆咳，也可以減少吸入性肺炎的部分。因為如果口腔的刷牙沒有做好，清潔沒做好的話，我們的口腔細菌不只會跑到我們的肺，只要一吞口水嗆到就跑到肺，那有可能就會變成吸入性肺炎，就要去住院2-3個禮拜。那如果口腔清潔沒做好，經由我們的血液進到心臟，也會造成我們心臟的問題。
那这样脑部也会造成我们脑的一个问题，变成是失智。对，所以口腔其实大家都说这个是疾病的根源啊，就是病从口入。如果可以做好口腔的清洁，那当然后续就可以减少这些照护者要去帮忙这些被照护者的一个处理的一个问题，那也可以减缓他们的疾病，然后延长他们的寿命。让大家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台湾平均卧床7年多的情况之下，这些病人可以享受很好的口腔照顾，让他享受美食，让他最后的这个阶段其实是可以真的能够用嘴巴去吃东西的，这是我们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冇错吼，你看哦，你谈线上样讲，线上讲就非常嘅清楚，你係当初嘅目标。不过你谈嘅样讲2分钟停停吼，不过你一家好好的看一下本书嘅时间，你只做得体会到线上去讲嘅意义。我觉得可以完全体会到医生讲的那个意义，让线上讲嘅目标。因为看书嘅这是第读动作嘅第，是大家是不是第？是从线上讲嘅口腔清洁非常嘅重要，因为它会影响到你后来可能延伸的疾病。可是医生，我觉得不只是这样，你想想看，就是抬价熊看看啊，如果你已经老了，你没有办法好好的使用你的口腔，除了疾病的问题，你也没有办法好好吃饭。你没有办法好好 ship， 你没有办法，你知道你的生活品质是非常的不好的，而且动入口内，你随时都在感受那种慢性的、隐隐约约的整个口腔的不舒适、牙龈的疼痛啊、黑毛水牙齿痛啊、安用肿的、安用肿的，所以你安用的时间，其实你过早剩饭，其实你就过得更不开心。那你晚年已经。我们说长照，不要说晚年，你需要长照一定很辛苦的，所以至少到宅去看牙齿，至少在口腔这个部分可以改善到很多的生活品质，没有错，可以这么说。那安用讲哈，感觉上在讲结论哈，树地读春不入夏，所以安用你，不过线上讲到两片哈，耳朵牙不还是要带动多改东西，所以耳朵不还是还要先布置一个环境，好好的让你看牙齿，尽量的可以。接近在诊所可以做的事情，地图拱头一天时间动正起哦。线上让你口牙齿是，听说姿势会让你很辛苦，是不是？你会有很多不同的，因为你要去配合患者，然后会影响你身体的姿势。对，没有错。我们去到家里面的话，我们不希望影响到病患的一个平常日常的作息。因为有的病患他可能是有意识的，他没办法下床而已，他可能是卧床。但是呢，我们进到家里面之后呢，我们希望让病人觉得我们是去帮助他的，帮助他解决口腔的问题的，而不是去家里面造成他的负担的。因为如果老人家觉得我们去了会影响到他的生活，他可能下次就不愿意申请。你会动抗拒，你说你不要来了，范医师你莫来，对不对？是不是？没错。好，所以其实常常这个医师的姿势就不一定是在牙医诊所里面会拥有的那种比较舒适的诊疗的姿势。我们有的时候要趴到地上，因为他可能是合适的，他是在躺在地上，对他没办法起来，那我们就整个人要趴到地上去帮他做看牙齿的动作。很想帮范医师鼓掌一下，整期动辛苦，我觉得还是很感人，因为好像因为我今天早上又在复习哈俩本书的时间，就觉得这里面真的有很多动辛苦来提供，某种心上讲到案件带。不过听来到台高的副英雄，其实有一个大家可能没想到的问题，就是通常是照顾者遇到困扰，对不对？就是所遇到照顾者通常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困扰，所以才会好像会需要到宅看牙医的这样的需求。我们这本书叫做《陪你扛起生命的重量》，其实我们主要就是给照护者去阅读、去分享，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大家在长照路上并不孤单。我们是可以分担你的一个责任的。那只要你愿意提出申请，那家人也符合资格，那我们就可以到家里面帮你去看牙齿。那希望呢，大家在申请的过程呢，可以就是我们进到了家里了之后呢，让你的家人觉得说你的牙齿是被受到很好细心的照护。那你的口腔清洁如果做好的话，大家也会愿意去亲近他的家人。那大家如果知道说卧床的时候，如果没有做好清洁的时候呢，你的嘴巴会有很浓的味道。对，那家人也不愿意去靠近，那其实家里面的关系也会互相的疏离。那其实我们不只是治疗口腔的疾病，还治疗大家的心。希望我们的照护者呢，在这个长照的一个路上，我们能够持续的让他可以觉得说，是有人陪在他身边的，而且他们需要任何的资源，我们都可以帮他转介给其他的像长照的中医，
或者是药师，或者是一般的医师，或者是语言治疗师、复健科医师等等，我们都是一个很整体的一个团队。对，那他们需要的资源，我们都可以提供很好的一个服务。医生，请问一下，可以拔牙对不对？因为里面有写到，所以是走的连棒牙期都走的。因为棒牙期会让我们觉得是一件蛮困难的事情，而且对，所以棒牙期走的，所以你们真的就是到家里，就是还可以就真的经过评估之后，真的就在那里拔牙这样。没有错，他只要有吃了抗凝血剂，但是我们评估这个抗凝血剂是可以不用停药的，或者是他有吃像很多人吃了一些骨质疏松的药物，那在诊所端有可能他们会觉得说这样子是高风险的病人，他们不愿意拔牙，那去诊所也不愿意拔，他也没办法出来，那我们会在家里面帮他把这些很摇的牙齿给拔掉。因为他们很担心，尤其是家人如果发现牙齿很摇了，他担心吞下去吞到肺，那家人可能会2天3天都不能够睡觉，没办法睡好，尤其是主要照护者，他可能半夜都要起来检查他的牙齿是不是有掉了。对，那这样的一个时间对照护者来说是非常的痛苦的。对，所以我们可以及时的到家里面帮他把牙齿拔掉，就可以减轻这些照护者的一个负担。他用嘛改咧，一听说不，你乡亲朋友弟诶，你先聊下，啉下茶，你等下早来讲。东方宇宙的绕墙头，有一次演主讲牙口铺盖主人性上吼，房先生在做节目地图，出两本书，我可能真是建议大家真少会看，因为我去到两本书可能我去到唔但讲系做啲了解东多啦，你讲牙去了解地些，还有先生讲的，系讲你要照顾不好感应，你做啲了解东多的故事，而且也可以为蛮多的生命带来一些启发。我自己的感觉是这样，因为这中间跟一些长照冲澡到看牙齿嘅便宜，听说又动到大家上多嘅生命故事，蛮辛苦的。可是我觉得这可以带给我们蛮大的帮助，所以建议乡亲朋友仔细做啲看哈。不过你讲到两片呢，其实简单来讲是房先生咪度，无哈让你看牙齿，系讲你要照顾无哈嘅人啊。伊世人是做到伊性强，性强系挑起都做得差得多，动到个自信。我讲到两片，又在按呢当有意思，同讲有一个90岁嘅阿婆，佢唔可以照顾佢，当关心佢，当希望妈妈做得植牙，结果妈妈不要，所以他就申请了到宅牙医，所以你是喜嘞，结果你变成是居中协调人。对，其实我一到了现场，妈妈还不愿意让我做口腔的治疗，她很生气。我也不知道他在生气什么。那后来我问了他的女儿，他就说你赶快回去吧，范医师。对，他就说我不需要，连到宅牙医都不需要，他叫我赶快回去。我想说，我们都已经帮他排了这么久的时间，然后这样子一个时段都留给你了，而且开了车子到你们家里面了，你还不要我治疗？那我的这个脸要怎么拉下来啊？那其实我们想的比较仔细了之后呢，我们就问了他的女儿，他女儿就告诉我们说。因为我们来之前，他已经跟他的妈妈争吵了一阵子，然后讨论了很久。那因为妈妈会抗拒我们做牙齿的治疗，是因为她一直要求她妈妈要植牙，因为她觉得她妈妈平常吃东西吃太慢了。那她其实不知道说，其实我们的活动假牙吃东西的效率本来就是比一般的牙齿来的低一些，大概只有1/3到1/4。那吃东西的时间呢也会拉得比较长，对，不会说是正常的，但是还是可以把食物吃完。那妈妈觉得说，她这样子慢慢吃东西，也可以把食物吃得很好。那她已经习惯了，也这么多年了，都这样子用，那也不想要做植牙。那妈妈呢，是因为她在大概10几年前，那个时候她在70几岁有去做过了一次那个膝盖软骨的评估，然后呢，女儿就觉得说，我一定要把这样子最新的技术告诉妈妈，我要带妈妈去看这样子一个医生，把她的膝盖，她长期走路不是很舒服。然后爬楼梯，结果妈妈的经验不是很好，动辛苦还要复健，所以你是不是都总牙起来恐龙？没错，对，所以他就觉得说我的牙齿不需要再植牙了，一个是手术，然后那希望呢，那
做活动假牙，这样帮他更改调整一下，他可能就可以用了。所以他为了这个跟他的女儿吵了一阵子。那我们去到现场，他也觉得说不要我们帮他做治疗了。对，那我就在居中就跟他妈妈说，那没关系，你还是让我看一下，因为我至少帮你调整一下活动假牙嘛，也不用收钱，我们都来了，那他才愿意就说好吧，帮我们调整一下。对。其实可能线上讲的是一只理的，不过我哋树地对于小头动都改医病关系，都没有你可能到一改里面有讲到一个将军嘛，对不对？你老家将军孔阿奇，就我们还联系了10几年，对不对？就变成你们也算是10几年的医病关系，你带起来永远也变成朋友，对不对？没有错，他觉得我们做的是一个拓荒的工作，跟他年轻的时候要到花莲、台东去建设基地很像。那就是一个完全没有人做过的事情。那我们也是早期一开始加入道宅牙医14年前，他其实我们的第一个病患。很感人。我们去的时候，应该就是刚开始都是不太知道怎么做治疗，也是手忙脚乱。那他其实也给我们信心，说这个是很好的工作，希望你们持续做下去，那可以照顾更多的人。很可爱，你想想看，他是一个将军啊，来吧。对，没有错，没有错。我是一个将军，来吧，让我来孔阿奇，还可以跟你分享很多他军旅生涯的故事。对不对？没有错，而且我们去到家里，有些像我们之前有到一个家里面，他是本身是我们道宅服务的病患啊，可是当他太太从那个楼梯上来的时候，因为他是一个公寓，然后就很喘，然后我们刚好要开始治疗，那个机器都架设好了之后呢，他就看到他太太很喘的上来，然后就有一股味道，那个很浓的味道飘出来，然后他就当下灵机一动，就说：“你也叫他来看吗？嘿，我太太也有牙周的问题，医生可不可以帮他太太看一下？”我们就说不行，因为我们第一个时间上的问题，第二个是他不符合资格，我们没办法看。对啊，但是他就要求说，如果可以的话，他就把他的权利，今天这个时段给他的太太。结果按做对吗？做唔对，因为你冇性强，有性强又符合资格嘛哈。但是我们还是要求，就是经由他的要求，我们还是帮他太太看了一下。那也确定他太太真的是有牙周的问题，而且一直流血。那当下我们就想说，好吧，那我们还是勉强的帮他做下治疗。因为他的先生就说，如果我不帮他太太看，他今天也不想治疗了。对，所以我们就很尴尬，就在那边推来推去。那我就说好，没关系，那我今天就遵照你的意见，你不要看没关系，我帮你太太看。但是我们今天就不申请任何的费用，我们再来义诊。对，我们帮他看完了之后，他太太也觉得蛮舒服的。那接下来我们要去在后续治疗的时候，他先生就很主动的定期就是一定要来帮他做治疗。所以我觉得这个医病关系，如果可以先治疗他们的心，让他信任我们之后，未来我们就可以一直持续的帮他做服务。好，你谈线上讲到了两在案呢，其实你做得了解一种关系，就是嘛就是照顾者照顾感因都会认为讲，对于被照顾者，我觉得爱用对你是最好嘅。不过其实咧，冇听就係最好嘅，所以其实咧地度嘅交通非常嘅重要。线上因为懂不好让你可能是佢也变成你讲交通感应啊，这中间者啊，动用该感应，我哋要提一点啊。我觉得我现在在做一个总结的感觉吼，提意思係大家要發現冇，許多改變嘅其實冇講到不下界四樓本應照顧人，平常人都當講困牙口，困牙口都會鼓起勇氣，站在咧喊落去，何況係佢都可能已經有一點蔫蟲，可能你看都已經臥病在床，應該便宜，所以線上其實佢做到動作嘅事情是係讓人來提高患者的意願，以免而不你來困牙齒哈，所以其實這也是你都該透露自意哈，一般嘅牙科醫生怎麼樣？容易好牙齒冇問題是可以看，你都係發動到個時間去溝通，了解佢到個心哈。其實有拄到我哋度講你愛用個600人在家庭嘅這個狗場地圖有在經驗，不以影響親切嘅一個模樣去希望你做得做貴婦嘅假牙，嚇你也冇了解係咪？你也是都當奇怪，你做得分享一下這個故事。就是有一天我在看診的時候，就我的一個病人，他第一次來給我看診，我以前都沒看過他，然後他就告訴我說，醫生，我想要做一個全口活動假牙。
那我就看了他的那个口内的情况，我就发现，他牙齿很好啊，他的很正常啊，顶多就是定期半年来洗个牙齿就好了，为什么要做全口的假牙？我心里还在想说，他是不是要戴一个全口假牙去表演啊，万圣节舞会啊什么的？我就没有多问了。然后想说，他既然愿意付钱，也很真心的恳求我们帮他做，我就想说好，我就帮他做了。那做了之后呢，他就是后来有一天就来找我了，就跟我分享说他很感谢我。我想说我帮你做了一个活动假而已，你能不能用我都不知道，你来感谢我干什么呢？他就说他妈妈在安宁病房没办法出来，那他的妈妈的那个牙弓大小跟牙齿形状跟他很像，那他妈妈在还没有安宁病房之前呢，就有告诉说，他如果万一走了，他很希望能够在他走的当下是能够漂漂亮亮的、美美的，而且有牙齿，能够离开这个人世。那他也记在心里了，所以他很担心说，他来要求我的时候，我还不帮他做。那我们帮他做完了之后呢，他妈妈还有在安宁病房把这个全口活动假戴在嘴巴里面，享受去吃了一下东西的感觉。那他也很欣慰的说，妈妈后来有拿出来用。对，那这个故事其实让我们知道说，大家如果有需要做活动假牙，或者是有需要做牙齿的照顾的时候，能够可以及早就及早。那不然的话，可能到时候离开了，可能都没有自己的一个牙齿能够漂漂亮亮的离开。好，你咪係數啲對於講嘅一隻案例，我有看一本書啲圖，咪有一隻動物醫師嘅案例，係嘛嘅，就是你老一個老人家看牙齒，佢係變腦筋，就是所以你老去看一些，結果你還被他咬了，你不給咬到，結果手還流血，然後噴血，係嘛？因為那個是我們到家裡面之前，家屬就一直打電話給我們說，醫生你們要趕快到啊！我想說。我們平常本來就有可能是遲到，我們就是遲到的魔人，因為我們的路程關係，治療的關係，我們所以大部分都有可能會延後或者是遲到。那他在路上的時候就一直打電話問我們說要到了沒？我們就跟他說還沒，因為今天剛好前一個病患延後了。那他就說因為他媽媽已經吃了藥物，那個心情就是他們本身能夠控制好，因為他不是只有那個中風的問題，他還有嚴重的一個失智的問題，所以呢，他擔心我們去了之後，他藥效退了。對，那他說他的時間剛好是我們去的時候呢，我們約3點，他說他在中午的時候已經先給他吃一次藥了，對，他會比較安定，會能夠配合我們的治療。那但是沒想到我們延後了，我們大概快要4點多才到，那他就。在當下呢，我們還是因為我們約時間都要約大概1-2個月以後，我們不可能今天沒治療，下次在1-2個月後再回來，他的牙齒可能會更惡化了。那我們還是幫他當下做了治療，那但是他就是藥效過了，然後他就是咬了我們，然後我們咬了之後，還咬到真的是流血。對，哇哦，你看就腎上其實非常嘅辛苦，另外一種嘅這個算是這個。職災吼，有時候啲人講哇，還有嘛個動創個知識，然後大家咧分享了下，你等下就同你講。東方宇宙的繞牆路，你類似演主講嘅雅庫普嘅線上主演嚟到節目啲度啦，大家咧分享吼呢一本書啲度咧就啲啦，大家咧分享乜嘅喺度，然後下讓你看牙齒，提2天啲度要動到嘅，講知識大家聽出嚟啲嘢吼，所以照顧唔下嘅人聽出嚟看呢一本書啦，我感覺係咁樣嘅。盼望為照顧人嘅係講，可能唔是照顧人嘅，還係要看呢一本書，因為呢一本書嘅知識實在係貼重要嘅嚇。講到呢一篇咧，你咧講一隻動重要嘅事情是，你講耳朵不好嘅事情，我基本上頭來講，什麼叫吞嚥障礙？居家檢測都不好是做啲來檢查，線上做啲分享一下哦。我們其實到家裡面很多的病患啊，他是臥床，或者是說他有意識。但是他可以自己吃東西的話呢，我們就會看他吃東西有沒有嗆咳，或者是會不會有嗆到。那大部分我們要做洗牙或者是牙科治療的時候，都會有水。那這個水如果它會嗆咳，它會嗆到，我們就要非常非常的小心。那
大家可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测试，就知道你的吞咽。我们的嘴巴除了吃东西以外，就是要把东西吞下去嘛。那吃东西的部分，大家就是咀嚼；那吞咽的部分呢，就是做一个很小的一个测试。如果你今天是固体的东西，至少要10秒钟吞下去；如果是液体的东西，至少要3秒。所以你做一个测试，就是你把2个手指头放在喉咙这边，你吞一个口水，10秒钟要做1次，30秒至少要3次。如果没有，就代表大家已经开始有吞咽的障碍了。这个时候就要非常的小心，而且吞咽障碍呢，它是不可以恢复的，它是慢慢的会退化的，所以它不可以复健嘛？可以总得复健，可以，但是速度会非常非常的慢。对，你只要一开始有吞咽的障碍之后，你就要赶快的做一些复健的工作，比方说要做口腔瑜伽操啊、口腔肌群的按摩啊，这些是要赶快做的。如果不赶快做的话，可能它就恶化速度会非常非常的快，你可能就没办法用嘴巴吃东西，那没办法用嘴巴吃东西，可能就要用鼻胃管了。哦，大家做咧，係講要照顧我下嘅長輩，做咧命兩片嘛，30秒的時間至少會做咧吞落去300。對啊，還可以跟大家就是年輕人，大家如果還不是老人家，還有上音，至少啊，如果說你可以吞超過3次，那怎麼樣可以從年輕的時候就讓你的咀嚼的肌肉能夠達到一個比較好的巔峰，就是一直維持下去。記住333就是我們吃一餐飯，在30分鐘以內，每一口飯咬30下，然後呢，你在吃完飯的30分鐘之內要去刷牙。那大家因為現在的食物都比較精緻，沒辦法咬得很碎，所以我們的肌肉會覺得說，沒有辦法去鍛鍊到。但說話不算哦，因為大家如果可以去測，說話是不會有牙齒跟牙齒的接觸的。我們的說話牙齒其實是分開的。那吃口香糖算不算？算，做得嗎？做得。因為比如講你行緊食盤，我其實沒法度以後咬3下，真的沒有辦法。而且相信醫生，有時候你吃那塊是豆腐，你真沒辦法把豆腐咬30下，你沒法度咬豆腐咬3下。不過是訓練通，還係做得訓練，按樣解。你可以吃完飯之後是訓練通，吃無糖的訓練通，5到10分鐘，咬5到10分鐘就可以鍛鍊你的肌肉。這樣子持續下去之後，你到老了才不會肌肉沒有力量。冇法度咬，按樣咪做得連接到吞咽兩件事情，即係連啊 ，OK， 好，等下讓鄉親朋友咧分享些，同我下子也是接做得看你去照顧嘅。我下個人係沒有按樣嘅問題。聽年還有一隻，你做得好簡單啊，大家來講，你是係顳顎關節症候群。現在的人很多都有顳顎關節的問題。大家可能一開始的時候呢，就是說，覺得嘴巴張開會有咔咔的聲音。是係兩片蟲嗎？上次大家會知道嗎？做得耳孔前面兩片是2-5公分嘅時間，然後嘴打開來。如果你的手指頭好像有一點聲音，怎麼辦？如果有聲音，就代表已經有開始出現一點點問題了。那你自己檢測很簡單，你就是嘴巴張到最大，能不能有自己的手指頭3個手指頭能夠進得去？是量上。對，至少要3個手指頭。如果沒有，只是把動態。如果自己檢查是沒有3個手指頭，那就代表你的顳顎關節已經出問題了，或者是你吃東西的時候呢，會有咔咔的聲音，或者吃東西吃久了，肌肉會開始疼痛，或者是說你晚上睡覺的時候會有磨牙，這些都可能是你的顳顎關節出問題的一個症狀。就是吼，簡單夾夾到大家來分享，實際上現在口內感炎症係因為比如咬合不正啦，吼牙齒磨，壓力大袂，然後線上又講誒磨牙，係冇其實係因為吵送吼，係冇係太過度使用啦袂。你如果一直咬東西，像有的人吃檳榔，吃檳榔是緊咬，哇！所以我就我剛剛一直在測試，自己走在八度機台，緊走還是會有一點點的累的呢，一些會起到。
甜甜啊样样，好，应该是有俩非常嘅重了，大家就是为来去到咧检查一下，其实因为当困难，是糖尿上瘾么，下面拗叫会痛啊，系讲至少按个问题，一家家一般先生看，从冇吼，市场先生讲嘅，好，听到大家咧讲嘅，昨天去到咧检查一下，市场先生讲嘅，系讲你嘴巴快上在手机病毒嘴，系讲下颚无法顺畅的水平移动。安永英。我觉得这对好，等下节目留退先来来感受一下，还没有起到很容易哦，譬如讲没有感冒或发烧，改清空地下，还没被出现跳哪痛，哇，这个真的很难想象到俩有关系吼。哦，市场先生讲的，希望你食的时间不要上瘾，系咩阿不然水母时不要磨合，还你咬食东西也是咬抬高为地满的咬合，有时候咬合魔法图也是没起到该食东西也是那个嘴型是怪怪的，那就是因为你魔法图咬合。好，所以你要系捞抬高的分享，大家很好注意到，就你咧食家咧检查，非常嘅好。好，你要是捞抬高咧讲的，都无下不容易食家，但系无下感应，就你好好咧了解一下，系咪有安用嘅问题，有安用问题，只需要大家咧去看。欣赏啊，讲到这片呢，吼，你来送福利来对个节目都会有，你讲福气卡拉 OK 是大家问大家快问快答的题目，线上通常不会因为第二你会问乜嘅问题吼，你个通动简单啊，提一提嘴食本便宜问嘅问题系乜嘅？怎么样帮他嘴巴不张开的病人去做口腔的清洁？嘴巴不张开，他们就家属就没办法了。你看，当咱常线上会回答安样嘅问题嘅，因为一般都会讲，譬如做家有几多钱，你咪想，假如譬如你直接问安样问题，我想到线上去拄到嘅问题嘅，因为当到嘅患者，他嘴是不张开的，因为他是没有意识的，或者是说他是失智的，那这些人呢，他就是不会自己的，你跟他讲任何的叫他嘴张开，他是不会张开的。哦 ，OK， 你看，了解问题其实对我来讲，我当然延伸一只问题，就梗容易咧蹦出去嘴就咧打开了。不过你下摆绕向线上长咧讲，我们爱听一听吼。线上你本人大摆抽牙齿嘅时间，你都抽几球，比如你睡梦咧，睡觉之前会刷牙嘛，哈，睡梦之前会你都抽几球。哦，我至少都是2分钟。100，2分钟就少，就是大家只要记住1221就好了。每一天至少2次，每次要2分钟，然后使用1000 ppm 以上的含氟牙膏。这样子，如果你持续使用2年，你的蛀牙率会降低50%。哇，好多哦！好2分钟哦，所以大家谁所以两谁到大家都讲，大家谁牙齿不是青菜露露其实还不能盲目的刷，一定要把牙刷放在你该放的位置。如果你是拿牙刷就像这样子刷，2分钟也没有用，因为你没有刷到正确的位置。好险我有认真的刷牙，2分钟以上。好，咋讲吼？线上吼，你一觉会看牙口吗？我呀，冻僵。你自己就牙医师，你看很美啊，所以牙医师去一觉都冻掉，所以其实做在同理，你本身上看个心情，我真的很怕可是牙干问题是讲牙医起有牙齿有一点那痛，我说我会立刻挂号哦，这样很好。牙齿会立刻，而且有时候医生牙口冻难挂，我就会立刻看家里最近的，我就要先看，因为我不可能等几个还容易。牙医阿姨看先生是系讲牙进行牙齿同本牙口先生看，医生说怎么样啊，容易，然后我就会很仔细的描述的过程，然后你知道医生会回答我什么吗？描述的非常正确，讲到动警告，像说这是什么？好，嘴目一听哦，嘴目一听，思顺上起苗婷婷，好。请问一下，你不用了解细节，你阿里动态，你的娱乐是什么？打小孩吗？不是，不要开玩笑的。我会去运动啦，我会去运动。对，好，你看，因为都喜欢伫牙口欣赏，譬如说阿里动态先做个好休闲个东西发通系嘛个，所以基本上好动感谢欣赏在度聊片，然后你分享安多动健康有动创啊个，你讲牙齿个味道个知识，希望下2摆做啲10个绕向欣赏在度聊片，分享很好到大家会讲知解，然后牙齿有关嘅知识。好。恭喜欣赏有安好嘅一本书，所以天天下来咧，除了以捆书之外咧，也绕向你所有嘅乡亲朋友，向下来找论坛咧。
绕将大家来到不起来那个民宿琴站，还有听日客家电视 YouTube 频道，还有老两个样片琴站分享出去本大家哦。